大家好，欢迎收看有部落烽火台，有大有小，有轻有重，有钢板有网的，各种形式都有，有适合炭烤的，有适合柴火的。我们今天一口气跟你介绍7款轻量烽火台，教你怎么挑，怎么选。我们现在介绍第一款是 Uniframe 的网状烽火台，这款我们用了很久了。我们现在实测一下重量，这款重量大概是490克，其实算是轻啦。算是轻量，然后相对来说比较大型的烽火台，它展开像这样子，它其实底面结构就是椅子的一个结构，这样就展开完毕，也算是很简单用。我们放2根木头给各位试一下大小。以烽火台来说，我们用几个点来做分析。第一个离地高，离地高算高，但它会掉灰。所以底下最好是搭配一个可能是钢板或隔热垫、隔热布放在底部，承载那个掉下来灰。承载重量呢，其实算很重。我自己试过封完木头，它都是很稳固的，这个结构算是稳定性没有问题。然后通风性也算是很好，但它的缺点就是它算是一个适合烧柴火，不适合拿来烧炭火烤肉。因为你看，第一个，它上面没办法归任何炉子、烤肉网，它没有炉架，所以如果买这个话搭配的话，你可能要搭配一个炉架做使用，例如像这样子。所以，如果使用像这个没有炉架的烽火台，搭配像这样之前介绍过的烽火炉架，有一个烤架陪伴的锅具烤肉网这个垫高。然后介绍第2款跟这款有点像，但算是改良的版本，它其他厂商出的，但是基本上用了一样的概念，但是要用了可以拆卸的骨架，所以它让这个长度缩短的很短，让这样子变得很好携带，适合背包背负。但重量你看它达到了767克。这个本来差不多是500克，这变到差不多700多克，重量其实重了蛮多的，所以这要取舍，你要重量还是要收纳体积。好，展开之后，其实2款来说尺寸差不多，所以它使用基本上它的功能特性基本上都是一样的。那其实它比较重的原因就在于说它的网子感觉比较密一点，所以可能因为这网重一点。它的那个铁的骨架呢重了一点，所以我觉得这一款如果只要改良的话，应该出的版本是用铝合金骨架，可以减少它的重量，让它比较好携带，又可以透过3节式的脚架减少它的一个收纳体积。好，这是这些网状骨架的一个介绍，我们就要下一款，以前就要过的 Pico Geo 398，但实际连收纳袋重量大概是493克。好，组装完成。那这个炉架的优点就在于说，它可以用这么轻量，达到这么大的一个使用范围，然后强度来说算中等。它其实靠过这4个点，还有底下这边有一个横的一个像那个结构做支撑，然后这边是一个很薄的钢板，那基本上做工用料都非常不错。但是要避免的是，它其实说不小心大用的时候，你看这个4个骨架会有点脱开来，这是它的缺点。但整体来说还算设计算是很好啦，等于说你有一个开放式的一个烽火台。然后呢，它够平坦，然后又可以灰位集中，然后上面又有很良好的炉架设计，你可以搭配烤网来做使用。那我自己试过，其实你慢慢放一个喷蓝锅、铸铁锅也都是没问题。但因为它底下那个透气的网孔是一条一条的，透气网孔呢也是比较大。如果你在草地上做使用，底下最好还是要搭配一个不锈钢网或隔热垫。所以这个以重量跟使用面积来说，也算是一个 CP 值很高的。这款呢，现在那个淘宝买的泰制的一个烽火台，跟这个有一点像，但是呢又不太一样。全部重量是490克，2种重量差不多。这是这个烽火台组装的样子。在2者重量差不多的情况之下呢，这个烽火台它其实可以放置的木头的面积比较小。你看到它像个 U 字形。它不够平坦，不够开放，然后再来是说，因为你看它上面这个炉架的设计是这边上面很难放柴火，如果要放一个大柴火的话，所以一般我的做法就是会把这边这样放，一样有这个结构来固定它的左右的空间，增加稳定性。但是这边上面有个比较开阔一个方式，可以来放木头，所以上面木头可以这样子做摆放，它的燃烧效率会比较好。当这个烽火台木头都这样摆放的时候，燃烧效率会比较差。然后它有个缺点就在于说，这个地方它灰容易掉出来，所以它基本上如果在收费营地，你一定要搭配一个不锈钢网或隔热垫。
所以这两个来比，如果不考虑价钱来说，那基本上我会比较推荐这一个，因为呢，这个它其实这样设计比较完整，它比较平，粉火烫不会掉出来，结构性其实是比较稳固的。然后这个离地高也比较高。然后这两个在使用的时候，我搭配我另外买的一个岩谷里瓦达的烤网，这个烤网基本上我还蛮喜欢的，第一个尺寸适中，品质还做得不错。这样子摆放上面就可以做烤肉，这个是可以这样摆放，一样就可以做烤肉。接下来接到这个呢是笑 A4 军，这个算是很普遍，很多人买的款式，它是一个日本小厂做的，它组装算方便。这个是它的一个碳床，用久是会变形的。它有卖个加厚版本更重，但是还是会变形，所以呢不需要另外买。然后这个烽火台很多人问的说它的钢板会不会变形？我的结论告诉你，所有的烽火台只要是薄钢板，这种低于1 mm 的厚的薄钢板都会变形。不，就算是钛的，像这个是烽火台钛的也会变形。所以呢，如果你在意会不会变形，就不要买轻量化的烽火台。组装完成了。然后前面这个开口算它的特色，等于在你全关的时候可以防风，可以让炭火的火力做集中。它如果需要加入很粗的柴，也可以从这个口再加入。然后上面呢，如果这时候已经在烤肉了，开这个烤柱就是可以说你可以同时在烤肉过程中控制里面的柴火。它的稳定性呢，其实也是蛮高的。它搭配这两个一个加强型的一个炉架呢，看就有点变形了。其实这个炉架呢就很难精准的卡到定位。好。所以这样搭配这 AK 型的一个炉架，还有烤网，上面就可以耐重啊、可能烧水啊、铸铁锅都可以，都没有问题。然后它本身的结构性算是强壮的，然后它的这样子整组的重量呢，整组重量达到 1.8 公斤，它的重量比较重，但收纳体积还算小，所以 1.8 公斤你要背包携带呢不太可能，你可能要考虑可能是机车露营。它还有一个叫做 B6 军，它的一半大小。那个重量就只剩下我没记错大概是500多克，那就很适合做背包携带。炉体本身小很多了，大概只适合烧小柴火、个人的炭火来做个人的烧烤做使用，但是这个重量就适合做背包或携带。所以这是一个 1.8 公斤，但是呢，我觉得它适合1家4口啦，一个也算是一个适合轻量露营的一个好的烽火台。那我们另外介绍这一款是 Uniflame 的，这款算是一个小型烽火台，它的重量呢1公斤左右，所以这个是 1.8 公斤，这个是1公斤。组装完毕了，这一个呢，可以看到大小体积差很多，当然重量差了快1倍啦。如果说以这个 A4 军它的这个可以使用的面积大概是这个尺寸的话，大概是相当于 A4 大小，这个大概只有 A4 的一半大小。这个烽火大概这个木头大概可以放一个4、5根，这个大概只能放1根。然后呢，它的稳定性基本上两个都差不多，都很稳定。比较的话呢，就是一个是重量差1倍，可以燃烧的体积也差了1倍，然后可以烧烤的一个平面大小呢也差了1倍，稳定度差不多。这个离地空间呢虽然比较矮，但算是可以接受。然后它本身的移动算有个设计，这边有个钢架。这个移动设计算做比较好，这个也可以移动，可以这样扶着。所以其实两个设计理念差不多，就是3面防风，然后这个是可以关，然后这个是3面防风，但这个不可以关，但这边也可以方便在你烧烤同时过程中进柴火。如果我做的话，我会考虑把它钢板弄薄一点，因为它本身算是太强壮了，我可以再薄一点，让它重量可能缩减到大概500、600克左右。再来介绍这个是我的粉丝帮我做的烽火台，重量是660克。这个小烽火台组装完毕，它相介于一个柴炉跟烽火台中间产物，短烟囱的一个形状，它还是产生一个烟囱效应，火可以往上，然后从这边吸进去冷的空气，然后它火焰会比较集中，比较适合拿来做料理，但烧烤就不适合。第一个，它上面的火焰会太集中，然后上面的可以放的烧烤的面积也不够大，然后再来是它的离地高比较低，所以如果在营区做使用、草地上使用，一定需要做隔开隔热。然后再是它当然只能放小树枝啦，没办法放太大的木头。上面可以放一些大点的木头，但是上面一旦放了大的木头，你就没办法在上面同时有木头情况同时做主食。所以这就是算是一个小型个人化的一个烽火台。
它的重量呢算中等，但是它的因为可以使用的体积面积也都算中等，它没办法烧太大的柴，没办法烧太大的肉，所以它的优点跟缺点。再来有朋友提到说呢，怎么清理？基本上呢，我刚玩焚火台的时候呢，我会用钢刷加上那个电钻这么大一个钢刷盆接电钻去旋转把它清得干净。现在基本上我只会把它拿菜瓜布清到上面不会有油垢，不会有臭味。然后摸起来比较不会掉碳渣，就到这样子为止，保持它烧过的痕迹。我认为烧过还是最美。那你要说会不会生锈呢？这些不锈钢只是不容易生锈，在高温之后啊，碰到水啊、露水啊，它还是会生锈，但是它不再锈下去，就是一个锈痕的一个颜色变棕色，你再刷洗干净，其实就没事了。那这个钛的呢，其实不会生锈，但是也是会变色、变形呢。基本上这里面呢。几乎都会变形，只有像这2款，这一款我用过，它是厚钢板，这款钢板够厚，应该是不会变形，所以其他基本上都会变形。那这钢网呢，基本上有没有变形不知道，所以这个钢网就没有分别了。方便移动的话呢，这几个焚火台呢，这个其实算是不方便移动。你看，因为你在这边会离火太靠近，这样可能会掉碳渣，但是勉强可以这样推动，这2个勉强可以推动。这个呢，也可以勉强拉底下这样推动，像这样子，都算是勉强。这个呢，可能没办法，它没有这个地方可以不耐热的地方可以施力，所以可能要用夹子这样夹着，或者是用稍微隔热纸抓这2边。这个呢，可以抓的这2侧可以移动，这个呢抓2侧也可以移动。那我们来看看，首先这2款平台式的钢网的焚火台，其实实际燃烧的面积呢，这一款稍微大一点点。然后这种新的好处就是木材再大都放得下，像一般木材会大概会在30公分左右，20到30。它这么大木材，其实你就放它都不会影响，都可以摆平放，你可以交叉放，可以十字放，它都不会影响它的摆放。然后在这2款呢，其实这一款呢比我想象中再小一点。因为它其实宽度大概只有15公分宽而已，大部分的木头一段段的木头其实都没办法插进去，这样放没办法，平台放也其实不是很稳固，所以其实如果用这一款的话，其实比较适合烧木炭或是很短的木头，特别把它锯得很短。然后这一款的话，因为它的高度够高，所以就算长的木头它也可以这样子跨上去，而且它本身跟进气口燃烧效率也还不错，所以你可以这样放，可以跨着放。其实比较大的木头，30公分木头也都没有太大问题，很粗的木头，像这根整根大概直径10公分的原木，燃烧也都不会有太大影响。这款我本身制作焚火台呢，它虽然小焚火台，但是因为它本身用材质够厚重，所以你看我这种比较大的木头直接放在上面，它其实也都还蛮稳固的，所以其实它可以放到蛮大蛮长的木头的。这一款呢，它其实木头其实很难摆放到一个比较好的位置，很容易放太密，导致空置进不进去，燃烧效率不好。然后这一款 Picoggio 这一款，它本身其实跟这个类似的问题，但它至少它稍微平坦一点，而且它摆放还可以比较容易摆到一些交错啊、高低放置的位置，所以它其实稍微燃烧效率比这个稍微好一点，而且其实它可以放比较大的柴，也比较燃烧效率也算不错。好，这边里面这么多款呢，那你到底该怎么挑呢？其实我必须要说很难选。这心中我也觉得目前还没有完美的烽火台，这里面每一款都有特色、优缺点跟适合环境。如果说你是要背包携带，那我认为至少是要大概500-600克以下适合背包携带，所以这个重量符合的呢，所以这边里面呢适合携带有1、2、3、4，这4款算是适合背包携带，但是又各有些缺点。例如说这个呢，其实炉体太小，它很难做一些大面积的烧烤。这一款呢算是都还不错，稳固性中等，但是单价太贵。这款呢，淘宝卖这款呢，其实功能还不错，单价也算便宜，重量轻，但是我觉得它的整体设计的形状啊，其实不是很好。这一款呢，它算是重量够轻，然后呢，可以燃烧面积也很大，结构性也很强，但是收纳太长，然后这样它本身没有炉架，你需要另外搭配炉架做使用，比较麻烦一点。如果你不是背包携带，你是机车露营的话呢，那我认为呢，这一款 A4 军不错。这一款其实也可以，但贵一点。这个呢，一个人露营烤肉也是可以，它稳定性也够，体积也不大。那因为这2个都另外搭配炉架，所以其实机车露营你要多带这么东西，
体积太大的情况之下不一定适合。但如果这2个机车露营，那这个比较适合，因为这2个重量这个比较重，但是它可以收纳比较小。机车露营是机车在载，不是你在背，所以重量不重要，体积比较重要。那如果你是家庭用的话呢，那基本上是这3个都还算可以。但是如果要我建议的话呢，因为家庭用大部分你需要烧炭，炭的话来说呢，这2款在使用炭的上面的表现比较好，因为柴火呢距离炉架要远一点，用炭的话距离炉架要近一点，这是炭的特色。因为火会有大火焰，要远一点。炭呢，距离远之后呢，火力会变小。所以这个是我们的结论，没有最好，只有最适合。那我们刚刚也都实际燃烧给各位看的各种焚火台在燃烧上面的一个效果跟一个特色。所以你希望产生一个熊熊烈火，那可能这2款比较适合。你希望方便携带，可能像这个比较适合；需要家庭用，可能像这样比较适合。谢谢各位观看今天的影片，就是我们介绍轻量化的焚火台，还有比较它的优缺点。我的频道开启会员了，你只要每个月缴交一点点钱，30块，可以在我们的直播聊天室使用专属的图案，把我想去哪里的计划事先公布在我的那个 YouTube 上面，只有会员才看到的一个讯息。而在我的 YouTube 的订阅的旁边那个按钮，按下一个加入，这就是加入会员的功能。好，谢谢各位支持，谢谢，拜拜。